在新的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请打开你的小铃铛啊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支新的影片。今天来讲一下怎么放回这个水里面，你这个水可以就是把它换成新的水，然后那个龟苗在新的水里面待着，这样就可以保证它的一个环境温度比较暖和。在冬天，龟苗最容易暴毙的原因就是环境温度太低，导致的肠胃炎和各种疾病没有办法自愈。在这种情况下的话，就算它的免疫力再强大，它也没有办法生存，因为这个温度导致的它的机体没有办法作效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最重要的还是一个温度，还有环境的一个安静。安静的话可以保证它就是不被打扰，然后灯光的要求也是，灯光不能够太强，或者关掉灯，完全没有灯光，其实也是没很大问题的。在龟苗这个阶段的话，它对灯光的要求或者对太阳的要求其实是没有成年龟那么大的，所以在这一段时间是可以把它放在这种房间里面进行一个饲养。就是在家里的龟比较多的情况下可以这样养，如果家里的龟比较少的话，其实完全可以进行更好的一个环境的调整，比如说用爬虫加热垫，然后用玻璃缸之类的，或者用加热棒。加热棒其实弊端还挺多的，没有加热垫这么靠谱，所以我还是不太推荐大家使用加热棒。总的来说呢，养龟就是这些了。保证你的冬天乌龟不是很容易生病，特别是对于刚到家体质比较弱的乌龟。好了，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希望大家的乌龟都养得非常好，有什么问题在下面留言，然后一般我都会解答的。然后谢谢你的收看，然后如果喜欢的话请点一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